这一板35块豆腐，也就能卖20多个人，有的时候一人买俩，或者买仨。到冬天他们都10来块买。微信收看4元。冬天吃冻豆腐的多，我先给你剪，叔叔，你抬板了，你得优先。来俩中间，那等一会儿。我这大边谁要？妈搁那儿呢。因为冷到时候了。到时候了，都得穿棉的了。我这你排一块吧。不用排，那一会儿我给你剪，我给你留一块呗，叔叔。你说都邻居，我还能让你排队吗？行，没事没事没事。好嘞，姐。你们要这里头啊？我挂车把上。啊，行。那稍等一会儿。拿住了啊！哎呀，这没有5块钱了，是挺闹挺。好。行，套个袋儿，完事儿。中间稍等一会儿啊，我把这俩先剪掉。其实这地方就够嫩了，你看晃晃荡荡的。这边要不要？不要边是吧？不要边，我先把这个抠下来吧。这块大边谁愿意要？来，行。至少6块，我先给他们仨等啊，他们仨就等中间的，他还差1块，我剪完让他那啥吧，啊，剪完让他回家吃饭，要不还得等一会儿。来，等半天了，知道。好嘞。大班长，铁锅的看质量。对，黑龙江省佳木斯。微信收看4元。别万人看卖豆腐，是不是？那咱说咱们多骄傲啊，是不是家人们？好。多自豪，是不是？咱不说小金咋地，咱最起码都认可咱家这个豆腐，都认可。4块钱姐，要哪块？要中间的哈，我先把这大边抠下来。谁喜欢这块大的？来不来这个？那给他吧。行，不晚了。行，我一会儿把那边给你留着。来，3买来，要几个？要1个是吧？我把这正好给你找，这块找1块。你要哪？到他的了。行，那就来个中间，中间更嫩一点。行，对，大伙往这边靠靠啊，把道稍微让一让，谢谢。我妈上那个春光找事儿了。今儿早咋这么冷呢？这块吧还有风，边这个边能抠。稍等一会儿。老冷了，能不冷吗？你看我们都穿棉的了。买完菜回来也有。正好中间。好。没有一个穿短袖的，最起码也得是加绒的。也有。跑步的，对，健身的。好了。微信收看4元。
来，哎，收到。光了不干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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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赔了赔了。哎，来赔那个，赔那个，看几个？嗯，好。能卖到几点？还能卖半个多小时，大哥，分期收款，半个多小时。你看现在是6点半吧，7点10分能回来不？啊，你妈，我寻思你留呢。我就寻思，豆腐4块。分期收款4元。哎，好，其实6点半还没有。不能，最起码得7点10分。一块儿。哎，分期收款4元。分期收款4元。那个，我给你掏袋儿，什么汽车？啊。哎，来哪块儿？啊。中间的他的，他现在他搁前面了。我给你捡那地方。我给你捡这个一头小边儿，就这地方，这地方还不算太中间，太边儿。大厂长贴棍的。大哥，哎，谢谢。没事儿，抽空我就给你捡了。几块呢？4块钱，10、15、16。对，大伙儿稍微往后，新来往后去啊。前儿赶趟，不着急。赶趟。那儿呢，马哥啊，你这马没搁那儿了啊？搁那儿呢。谁说要大边儿了？我的。刚才我记得前面先扫，前面到他们的了好像。啊，等中间那个，那你就得等这板了。分期收款4元。行。分期收款4元。行。分期收款4元。扫完码，我瞅眼手机啊，好像有点乱呢，有点多。哎，我要大扫那儿行。你等一会儿，一个个整。说完了，你这一个稳了都前边后边都行，我挨着捡啊。呐，要不该说插队不好啊。对了。好嘞，哥啊。分期收款4元。来哥。分期收款4元。哎，过来了。哎呀妈，腰疼了，捡的着急了。哎，那我先给后边。他要那个甲。我要甲，我要蘸酱。蘸酱你愿意吃嫩的，愿意要中间的。嗯呐，你愿意要边儿。花钱买好的，买好的。行。好。花钱买好的，买好的。来，他要那个了，这也行。1、2、3、4，收了4个，这个正在扫。来，给你大边儿，等半天了，就等这块哈。分期收款4元。我记得是几位了？1位、2位、3位，这扫没扫，阿姨？我扫完了。啊，1、2、3、4，那就4个人先不用动了。